记得到了10强。你先唱一下，唱2句。妈妈，请你唔通听，唔通为我心痛定。有一日，我会变着好名声。哇，你进步了！哎呦，太久没听他唱歌了。可是真的很你难唱这样，唱你妈竟然会否定你。你比赛的哪首歌？台语歌？台语歌，我那时候我记得常唱就是唱布袋戏的歌。哎，因为我跟人家不太一样，就是大家可能选苦情歌，那我唱很多都唱荒山亮老师的布袋戏的歌，好不听好听看好不好？好啊，那我随便唱一首啊，因为也不是比赛那时候不要太用力，轻轻唱，随便。无心欠在风中，涅槃公世潇洒用，千缘温缓缓与启动，黄昏白色打破苍穹，无心欠在风中，天地有所你有用，情下情风万古看吉祥，一波动。黄文清，我真的觉得你应该要去大陆参加一些好声音的比赛。真的吗？我觉得我还不够，真的我觉得大陆好多都好厉害哦。没有，你代表台湾是有台湾的特色真的，明娟，你觉得他这几年有进步吗？是有啊，他进步超多的。真的哦，我都偷偷在练，都不知道。